某一个星期三的中午，一位老居士跟他7岁的小孙女刚用完午餐，小孙女就吵着要到公园玩啊。老太太的家附近有2个公园，比较大的是中强公园，比较小的呢就是三里公园。他们就选在人比较少的三里公园活动。他的小孙女玩溜滑梯，老太太就在旁边念佛甩手。不一会儿呢，小孙女就喊着说：“奶奶啊，你快来看啊！”奶奶就问：“看什么？”小孙女就说：“你来看就知道啦。”老太太就走到小孙女手指的那个地方一看，咦，怎么有一个小鸟的头啦？身体不见了，而且头已经被晒干了，真是令人于心不忍啊！于是祖孙俩就近找一个树枝，将它轻轻地夹起来，并在树下挖了一个洞，小心地把它埋进去。埋好了之后呢，老太太就先为小鸟皈依啊，并跟小鸟说一定要往生极乐世界。然后就跟孙女一起合掌念佛了，念了大约有30句，大概4分钟到5分钟左右，他们就开始做回向。那么这个当中呢，老太太起了一个心念，说我晚上到念佛会念佛的时候，再另外回向给你哦。接下来她就忘记这件事情了。晚上回家事情很忙，接近9点钟的时候呢，她到念佛会去念佛了。老太太念得很大声，又非常的欢喜，觉得今天晚上念佛念得特别开怀啊。这个时候眼前突然出现一位年约30-40岁的女众啊，圆圆的脸，戴了一顶土黄色的帽子，只有头没有身体啊，一直对着这个老太太笑。老太太就很纳闷呢，她是谁呢？起了这样的疑问以后，没有想到对方的嘴慢慢的尖起来，出现鸟喙的样子。哦，原来是今天他跟小孙女一起埋葬的那只鸟啊！这个老太太就说：“我要回向给他的，差一点忘了。”接着呢，景象突然间就消失了。这时候他张开眼睛一看，时间大概在9点25分，距离最后总回向还剩下5分钟。这个小鸟的出现是提醒我要记得回向给他呢，还是来特别感谢，告诉我他已经得度了。不管如何，都令老太太感到非常不可思议。这一只小鸟只剩下一个头，而且都已经干了，还能够彼此感应。他跟孙女只是为他念了一会儿的佛号而已哦，他就脱离了畜生身，弥陀的救度真是不可思议啊！就这一只小鸟来说呢，可说是死以非命，尸骨不全呐。而且不是他本身念佛，只是别人为他念佛。在这种情境之下，弥陀尚且立即来救度他，更何况我们生平念佛发愿要往生净土的人呢？庆幸今生能够遇到这个殊胜而容易修行的净土法门，真是我们莫大的福报啊！所以各位啊，我们看到这个公案呢，满心的感恩，满心的欢喜。佛陀对我们众生平等的救度，不舍弃任何一个罪恶的凡夫，在恶道的众生、地狱、恶鬼、畜生，或者在善道的众生，他一律平等的救度。所以佛对众生的关怀真的是难以言表啊！我们今天非常高兴借这样一个公案来跟十方所有信众，大家彼此互相探讨，互相鼓励，希望大家念佛的信心要建立，永远不改变，不换题目，那么必定临命中阿弥陀佛绝对救度你，你此生此世就能够了断生死，脱离开6道轮回，功德无量。南无阿弥陀佛。